马天宇演林彪，刘昊然演粟裕，董子健演邓小平。2017年，导演刘伟强拿着3000万元预算，准备拍一部庆祝建军90周年的献礼大片《建军大业》，结果胆大包天的他一个老戏骨都不要，而是把10大元帅等重要角色全交给了小鲜肉来演。老蒋屠杀我，万金我也要凑热闹，那就打！差点没被资方骂死，最终刘伟强只用了一句话就说服了大家。南昌起义时，这群伟人平均年龄才31岁，你让50岁的演员去演20多岁的热血青年，就算演技再好，青春的感觉也是演不出来的。顿时大家被噎得说不出话。那时的全网共识的是，主旋律电影就该有老戏骨镇场，小鲜肉只会摆拍耍帅，根本演不出革命先烈的风骨与气场。可谁能想到7年后再回头看这部剧，所有人都被狠狠打脸。当年被骂敷衍没演技的年轻演员，每一个都在用命还原先辈的青春。而刘伟强当年的大胆妄为，竟是对历史最真诚的尊重。先说说最具争议的欧豪，都说欧豪演的叶挺太狂了，狂到没边，狂到离谱，甚至连叶挺将军的孙子都公开怒批，女里女气，腿都站不直，这种小鲜肉根本不配演叶挺。可我就想问一句，如果你30岁当上军长，手握千军万马，统领号称铁军的劲旅，凭一己之力打出北伐传奇，你狂吗？有网友的怒怼直接封神，我要是30岁当军长，路过的马眼都得挨2巴掌，走路都得踩出火星子，还有补刀。别说军长，我要是31岁当上师长，出门横着走，路过的狗都得给我站军姿敬军礼。当年他被骂把叶挺演成了土匪头子，可很少有人知道，历史上的叶挺本就狂得有资本，20岁从保定军校毕业，24岁就成为孙中山的警卫营营长，29岁在北伐战争中打出铁军威名，31岁就当上国民革命军师长，统领几千号人，年少得志，战功赫赫。这样一位少年将军，骨子里的锐气与霸气本就不是温文尔雅能概括的。欧豪为了演好叶挺，进组后从不坐着，只为找准将军指挥时站着打的气场。片中一句爆破中的命令台词，他喊出了与大炮比嗓门的气势，私下更是反复研读叶挺的生平，把那份天不怕地不怕的冲劲刻进了骨子里。后来军事专家评价，欧豪没有演砸，反而演活了叶挺年轻时的血性与锋芒，那份狂不是痞气，是少年将军的底气。2017年，所有人都嘲讽刘昊然演不好战神粟裕，觉得他一个年轻演员根本扛不起这个角色，可没人看到，当时刘昊然接到邀约后，第一时间翻遍了粟裕的早期传记，反复揣摩19岁少年战士在战场上的真实心态。拍挥刀杀敌的戏份时，他身后20多个炸点同时爆炸，没有丝毫退缩，反复拍了10几条，直到导演满意。